其实我全家，我奶奶还有我妹妹，他们全家都确诊了。Omicron 呢？他们美国那边现在还好。其实我全家，我奶奶还有我妹妹，他们全家都确诊了。是最近确诊的吗？上个礼拜啊。那就是 Omicron。呢？是我奶奶先确诊的，我92岁的奶奶。然后呢，我爸妈那时候就很紧张，然后他们就去验。那他们目前到现在已经1个礼拜，他们还是阴性，还是 negative。那我二妹他们也是全家，她的小孩3个小孩跟她先生都确诊了。他们说对他们来讲就是4、5天的一个感冒，没有发烧。我奶奶也没发烧，那时候我们很担心我奶奶，因为她毕竟是老人家。然后她就是就有一点咳嗽，然后流鼻水，然后就确诊了。但是因为美国确诊的 SOP 好像就是大家回自己的家或是自己的房间里面隔离，然后就是像流感。我不是说这个像流感，我只是说就是处理的方式就好像我们以前感冒一样，就是在家里多喝水休息，然后没有什么太多急迫的需要的话，就不要去浪费医疗资源。听说美国几乎每一个人都确诊，比如说 everyone like。园丁也确诊，你以为家里要来修热水器，他也确诊，反正就是感觉是 everyone everywhere， 那怎么办呢？所以对美国人来讲，他们已经在那边一天几万个，已经2年了嘛，所以他们也就是抱平常心，然后就是愈合自己。所以我奶奶现在也好了，也 OK， 然后现在去验就 negative。所以奶奶是跟爸妈一起住，对，那爸妈是阴性。对，爸妈怪哦，就奶奶确诊，然后爸妈跟他一起。I know， 他们还一起吃饭，就像有些人以前我们流感的季节，我会得流感，你可能不会啊。有些人打流感疫苗就不生病，有些人一打就生病，所以每个人的状况不一样。前天打了那个第3针，然后我手就整个肿起来。莫德纳。没有，我打的是之前对 BNT， 前天去打了，然后就整个手肿起来，就是会痛啊，然后肿，然后红啊，所以今天就很紧张，想说我穿这个无袖的会不会一个手大一个手小这样子？所以我刚刚就一直往就是避开我的左手，而且会有一点这样子抽痛，就是会有一点神经的那种左边的那种抽痛，每一次都会不一样啊。就安慰我自己，我说那这样子是不是表示说他在作笑？因为我没有发烧嘛。就是老人。什么啦？老人就没反应啊。可是我有，我手有肿起来啊。It's okay， 老就老，无所谓。둘, 셋. 있어요? 진짜 있어요? 360。生气。你们2个这个动作啊，是我来好大。完嘞！弟弟。真的气死我了！好了，不要生气了。看他的戏，看到。你是很会聊天的。